我把沙拉片给他拿来给他磨一下。你不是去4S店搞了的吗4S店还搞不好，就是要做一个什么刹车保养。我问他做的这个刹车保养能不能好，他说他不一定。那是去4S店搞了些什么东西呢？他就检查了一下，就是其他的没搞。他说他那个搞不了。我试一下。就这个声音。这个车的问题是刮到踩刹车异响啊。我们把它顶起来看一眼啊。这片子间距很大，感觉这样是不是啊？这边好一点了，我日！我听了2门的声音。专家门诊，我靠！哎，你这样是不是上去挂档？我听下在底下听下声音看。前进呢？搭档，哪来动啊？搭档，空档，刹松掉，踩刹车。哎，来了，再踩。这还是羊角这块出来的声音呢。挂档档往后走的，我再看一下。松刹车，踩。你知道为什么别人不愿意搞吗？这个是声音太小了，这搞就是给它解决了之后，又费时间，又收不到什么钱。现在人工很贵的，知道吧？还是老进去。实话实说呀。我为了这个声音跑武汉都跑了3、4趟。是啊。跑武汉跑3趟，你哪里啊？洪湖的。洪湖的，你洪湖没有修车的吗？专门跑到武汉来干嘛呀？搞不好啊，他们。正边会抨击你的，打击你的洪湖，那到市场就搞不好。那哈，顶是我的越办在洪湖的全名。不会，那别喷我的伙计。我们搞3个罗马压40回，然后再来看一下。踩刹车，松。这怎么这么大的间隙啊？再踩，踩，松，熄火吧，挂空档熄火吧。我把这拆开，重新给你看一遍吧。我拆开尽量不给你换东西，我先检查一遍，好吧？这我们压力很大呀，我，万一不搞不好不打脸了我。去3班是待了多少天？待18天。那你买个石头，买个假石头吧。我那个东西是太迟了，打气泵太迟了。如果打气泵早点过去的话，我们就从那个到阿里去了，去新疆了。你这个羊角是不是换过的？是不是个水货？我操！螺丝在里面好紧啊我。前段时间在4S店。为什么换呢？他说销子有点不是销出去，然后让他换了。是不是就把销子换了的原因呢？你看这个这么旧，这个这么新的，这安装就应该要打油啊，兄弟啊！我们把2个位置打油啊，销子打油，刹车片打油，这半轴的花浆槽打油。说这个羊角有问题，羊角是水货吗？不知道，我现在不能说，你就是10年搞的，能喷我的。这要拆螺丝才行，螺丝拆掉吧。你这半轴当时换过没有啊？好像换过吧。他没换这个销之前有没有声音呢？有。OK， 打了油之后肯定会好。不要搞的就是个小问题哦。这个销子一定要灵活啊，要不然刹车就会跑偏的。而且这里面油不能打太多，它里面相当于活塞一样的。上次有个人喷我，知不知道？他刹车片上抹油，抹油不打滑，我油又不是抹在这里。我是抹在这些位置，这些位置都是有间隙的，知不知道？它这，而且在里面是来回是活动的、运动的，知道不？像有些我们换刹车片的时候是新的新片，里面随车来的都有那个润滑质。螺丝紧一下试一下啊，不知道有没有效果，搞了半天，不知道会不会翻车。哎呀，吃奶的心都拿出来了，踩，业绩吧，还有，再来松。踩，但声音有改变了。小些，我觉得。它不是每次有了，是不是哪里磕下来声音传递的？它这声音从这里出来的。踩，你看到没有？这上面有来回的这样摩擦的声音。消焰片是不是消焰片的问题？这个片子是松的，来回松的。把消焰片取掉看一下，它其实有2片消焰片，这里面其实还有1片，知道吧？这就对技术的执着啊。这就是手艺人就是那里，他手艺是判断问题，我看手艺看自己判断准不准，再来解决问题。我们不管搞过得好，这个精神可嘉嘛，没有不耐烦的态度，是不是啊？工匠精神。就想把这个东西搞好。
记住，别搞得成就感一场空的。菜，没有那种精神。说，这个声音是摸啥片的声音？它是莫啥现松开这个声音。菜，菜都没声音了。空了，菜给我空了，我把沙拉片给他拿来给他磨一下。小视频没有上那个。菜，不响了啊！说，菜，不响了吧？菜不响了吧？说，它就松了，瞬间之后，这沙拉片那个回那个声音，它上轮胎落地之后就好了，背地就好了。倒车的时候就不响。没声音了啊！来，第二次。修车都怎么说呢？缓解蛮容易，就主要是找问题难，知道吧？你看我一个人搞那个奔驰，不停的搞，是不是啊？中途来几个客户，哎呦呀，非要我跟他检查，是不是的？逼着我跟他搞，是不是？所以我们也不想道德绑架。如果我不理他呀，不理你们，是不是啊？又觉得我这人蛮拽个蛮屌的，什么飘了干嘛？我理你们要把别的事情放下来，是不是啊？我就不是问了你能不能等吗？你就能等，我搞完了之后呢，来给你解决这个问题。你觉得我跟视频中有什么不一样啊？没装。真的假的？多试几遍就可以往前面转几圈，前面是通的，可以转几圈。我手蛮脏啊。没事。慢走，路上小心点点。你还开100-200公里。哦，慢一点。有什么问题跟小师妹打电话。好，慢走啊。其实兄弟们，修车的话真的是换件真的很简单，但主要是判断问题、找问题，这个是很难的，知道吧？就这样吧，拜拜。还搞了个宝马的，